我们今天主题是婚丧喜庆禁忌多，我相信台湾人是这样，好，做点禁忌啦，马来西亚有一个男生，他在举行婚礼的前夕，妈妈忽然过世了，可是呢，他又不想违背跟未婚妻的约定，所以啊，那天早起啊，帮母亲举行丧礼。暗时把新娘娶回来，早上丧事，晚上喜事。新娘子还蛮感动的，新娘子在网络上发文，她说：“谢谢你在最不堪的时候，仍然愿意让我成为你的妻子。”她承诺会一直陪伴在先生的身旁。哦，结果这样的发文有100多万人点阅呢，而传为佳话。这个啊，我们今天呢，这个邀请到 Vivi 哈 ，Vivi 从事婚故行业啊，经故啊，那么其实啊，包括在台湾啊，要办喜事的时候，你想想，我当下那里啊，东北啊，什么时候要走不知道嘛，没错，然后就丧事喜事撞在一起哈，那家中的长辈过世，到底那个婚礼要不要举行啊？其实家中的长辈过世的话，我们会分几个面向去看。然后首先第一个就是说，这个长辈是男方的长辈还是女方的长辈？对，因为如果说是男方的长辈的话，其实对整个婚礼的习俗来说的话，就会是比较慎重的，因为男方等于就是说，因为女方毕竟是要嫁到另外一个新的家庭里面，以习俗来讲的话。对女生来讲，女生是到另一个家里面，对，所以男方的长辈去世就等于是自己家里面的事情。可是如果是女方的长辈去世的话，因为 女生是离开她的原生家庭嘛，然后到新的家庭去，所以女生的长辈过世的话，大家一样会觉得说很难过等等部分，但是比较不会影响到婚礼正常进行的一个状态。那再来就是说长辈他的一个，所以一般来讲，女方家长女方长辈走了，对。婚礼通常会继续进行，对，通常会是。那男方长辈那个就比较。男方长辈的话，大家就会比较斟酌，就是对，会比较斟酌说还要不要继续这样子。对，那再来一个部分就是说，可能要看他有没有想要在百日内完婚，还是说他要等过一年。就是对年，以前都是要等3年嘛，然后现在的话都比较简化了，所以现在其实等一年后就已经可以成，就是可以如期的举办婚礼，对，那以前都要3年哦，以前要3年。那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，也要看这个长辈，通常以习俗来讲的话，如果说这个长辈他其实是外公外婆，不是跟你同姓的，不管是男方或女方的，其实就也比较不会影响到整个习俗正常的进行的一个状态，这样子，对。那尊公男方的长辈呢，贵姓啊？你娶的时阵。会当放炮啊呗？对，通常是不行。其实对我们的习俗来讲的话，因为毕竟他就是等于是家里面，以男方长辈来讲是家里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可是因为他又跟喜事是重叠的，所以就变成是说你只能低调的办婚礼，所以你不能放鞭炮，然后也不可以贴喜字。然后你当天甚至有些红字嘛比赛，对，红字也不行。那像甚至有一些新人的一个状态，像我们之前就有一些新人状态，他就会变成是把迎娶的习俗整个是取消的，对，就全部都从简就对了。啊，铺银也是的。喝汤就是有庆祝的这个动作都是不行的，因为汤圆很多的状态就是你是开心喜庆的时候，你会准备汤圆，然后一起让亲友沾沾喜气，像这个状态也是不可以的。对，啊，小诺拢爱煮，一样煮个哈甜，甜蜜蜜啊，让你吃在嘴里，甜在心里，还甜不不？对，啊，拜祖先哦。对，要当天早上要拜祖先，拜拜祖先。对，用汤圆，或者是说有一些他们其实就是看我们通常现在的状态，就是看家里面祭祖的方式。在中南部的话，可能会要求你可能不只拜祖先，你还要拜神明。可是，在北部的话，因为现在很多人北部的家里面是没有神明厅的。对，所以他们现在北部的话都会很精简。那如果说有祖先有神明厅的话。因为有时候也会变成是说时辰很赶的关系，他们就是会准备基本的一些贡品，但是不会花那么长的时间去做拜拜的动作。那像这是男方的妈妈嘛，等于是媳妇的婆婆嘛，对，对，所以一件事安尼算重要吗？
哦，媳妇和婆婆的话当然是很重要，嗯，因为男方的妈妈等于是主婚人，嗯，如果说你是外爷爷奶奶或者是外公，就是有隔代的，嗯，可能大家还不会这么觉得说是，嗯，因为隔一代的状态，我觉得多少啦，很多人的状态就是因为爷爷奶奶，嗯，外公外婆都是年纪比较大的，哦，其实很多时候你都会心里面有个底，就是 哦他可能会是比较早离开。可是如果是爸爸妈妈的一个状态的话，嗯，对很多新人来讲，嗯，有时候你的情绪是在很悲伤的状态，他会压过你那个要办婚礼的那个喜悦的心情。是是是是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男生他其实非常的伟大，就是他真的很爱他的太太，他才有办法在这么难过的状态之下，嗯，还是如期的把。希望很多女生不是说都想嫁给那个父母双亡的，对，很多时候，但不能说出来，不能说出来，不能说出来。先家调查一下，就，嗯，哦，开心的一下，哦，对，开心。哎，我现在身边真的很多的女性朋友没有结婚的，他们真的会把这个列入他们择偶之一。嗯，对啊，对对，这是条件之一哦。对，我也有朋友去跟月老求，然后他的签诗下面就有说，希望月老可以帮我找一个父母双亡。对啊，就是变成就女孩子之间的一个想择偶的条件。嗯，对啊。啊，新明今天也不必给伊去找到那个父母双亡吗？所以他到现在还单身啊，可能太难了吧？哦，新明应该有个呆女吧？好恐怖哦！好，那这个小燕老师，你婚礼的当天就是阿公贵姓嘛？嘿，对，哦，对对对，那。后来你是如期举行吗？最主要是本来是就想说可以不要举行，可是因为爸爸就觉得说啊，喜帖什么都发出去了，然后呢，您爸爸，我们爸爸这边也说亲家，还有就是说男方这边也都弄好了，所以他就没有办法去取消这件事情。所以像例如说刚刚他所讲的，就是比如说可能什么喜帖啊，或者什么什么那个红字啊，都要拆掉啊，不能放鞭炮，我们都照一模一样如期举行啊，照样放鞭炮，对啊，照样贴红纸，对，照样洗，对，照样就是一样，是泼水，都什么习俗都来就对了，哦，一样叫价，一样，我们到这边人没有价啦，啊，对，是男方那边有，嗯嗯嗯，对对对，顶不顶嘛叫价了，对啊，嘿呀，啊，但是我吃不落，笑死人了，啊，家里阿公回去呀，啊，家里看不到，嘿呀，啊，是那。所以整个气氛有比较沉重吗？气氛是我爸爸这一边的气氛比较沉重，因为毕竟就是他要，因为我当初我爸爸他就是隐瞒我，不要让我知道我阿公走的这些，其实偏偏我就是知道了，但其实就变成说非得要赶出嫁，所以要赶时辰，嗯，也变成说也是要娶的那一天一样。按照习俗，你要先去楼上拜祖先，嗯嗯嗯，然后就辞别的那个意思。哦，可是就是这个沉重感的部分，就会让我觉得说，啊，可以扇子不要丢吗？我可以不要结吗？当时那个心情是非常沉重，也没有办法，就是说，就是婚纱就直接脱掉也不可以，啊，因为毕竟那边男方那边已经也蛮多人的在等待，嗯，只是说男方那边当天他们是不知道。男方不知道，奶奶过，你阿妈贵姓？我阿公贵姓？唔知。阿公，全部拢唔知，所以。啊，女方这边知不？亲家。哦，亲家拢知。拢知。嘿，哦，就是很临时的，因为阿公去世不是小事情。嗯，对啊，可是变成说，就是原本要包游览车要去到男方那边的，全部都一律的取消，只剩下我爸爸哦这边的兄弟姐妹这样子。哦 ，Mimi， 这爱红知不哈？其实大部分在丧礼，就是说家里面有丧事的状态的话，在婚礼现场是不会让大家知道的。不是爱好那个，像伊安尼爱好查甫那边，通常会让对方知道。因为无男，对，因为在伊个唔在，到时会怪。对，因为他会有很多习俗的状况嘛，所以如果说另一方不知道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，其实的确是会像曾大哥说一样，会有一些误解。他会觉得为什么那么多习俗，你们女方为什么没有照做？对啊，这搞不好禁忌你不敢讲。啊，因为爸爸想讲吼，都已经答应，然后整个也不想要让对方临时就这样取消，也没有礼貌，然后所以就变成说啊，一样照办，但是先暂时先不要让男方知道，等到人娶了之后，我爸爸再亲自打电话讲。哦，而且你准八多比蛋姐，我多蛋，今朝我多蛋，不是啊，今天我老再来啊，对啊，快要卸货了，你知道吗？是啊，对啊，贵哥哎。
那时候六个多月多，其实已经很大了啦。然后我那时候真的不想要，想说生完再结婚就好了。可是爸爸就是说不行。对对，这一个有关跟家风有关。哦，对我爸比较传统一点。啊，嘿，白纱你有敢看袂掉？啊，有超级 XL 的。真的哦。对。啊，大家安尼看有无？嘛是看有啦，我家大长着，所以那个这个每个人都一看就知道是，啊，可能搞不好是双胞胎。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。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，包含神准算命、开运商品、开运秘法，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。